妈，肉肉，我这次出差1个人1夜，你们在家好好照顾自己，尤其是你肉肉，要好好照顾妈。行啊，我照顾妈，你还不放心啊？我肯定把咱妈照顾好好的啊。妈，你怎么又咳嗽了？你是不是有什么事跟我说呀？阿斗，你看现在是换天气的时候，一会儿冷一会儿热的，咱妈肯定是感冒了。你放心，到时候我带咱妈去咱村这小诊所去看看。儿子，妈没事儿，你呀，出门在外注意安全啊。行了，阿斗，赶紧走吧啊。行，妈，你在家好好照顾自己啊。行，走吧走吧。肉肉，好好照顾妈啊。行，我知道了，走吧。儿子，儿子什么儿子？哼，你刚刚干嘛呢你啊？还在这干嘛？做饭去。行，肉肉，我现在就去给你做饭啊。我可告诉你啊，就你那点小心思，你赶紧给我收起来！你要是敢告诉你儿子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做饭去你。行，快点儿啊你！真是磨磨唧唧的。我可告诉你，老太婆，那饭给我做好吃点儿，别一会儿甜一会儿咸的。我一会儿出去打牌，那个饭做不好，看我回来怎么收拾你！肉肉啊，那个家里边没菜了，要不你再给我点钱，我去买点菜吧。死老太婆，你说什么？我这前2天不是刚给你20块钱吗？怎么又没钱了？肉肉啊，那20块钱都多少天了？妈已经买了酱油和醋什么的，就没钱了。肉肉，你再给我点吧啊！我说你个死老太婆，你是不是拿着我这20块钱去买好吃的了啊？20块钱你花3、4天你都给我花完啊！要是让我花，我能花1个月呢。肉肉，那20块钱能买什么好吃的？如果你不给我钱，家里边没有佐料，也没有菜，你又该嫌饭不好吃了。还没买好吃的，你个死老太婆！我前2天我看到你背着我偷吃好吃的了，不是你买的，还是天上掉的？我告诉你啊，那好吃的赶紧给我拿出来！肉肉，妈真的没有买，那是阿斗走的时候给我留点好吃的。肉肉，我真的没有花你的钱。没花我的钱，那你个死老太婆，我那20块钱给你花几天？怎么花没了？怎么花没了？你怎么花没了？怎么花没了你？别打了！别打！我告诉你啊，那20块钱你怎么给我花出去的？你怎么给我拿出来？你给我拿出来！你死老太婆，让你给我做个饭，你还嫌这嫌那的啊！你做的那么难吃，还要钱买菜！我告诉你啊，你个死老太婆，我不管那么多，你要是没钱买菜，自己想办法。我今天晚上必须吃点好吃的。你要是不给我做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赶紧起来呀！起来呀你在这儿干什么？闭嘴，不准哭！哼，别人以为看到了，还以为我怎么着你了你？赶紧去呀你！行，我去。去呀你！真的是，这死老太婆，气死我了！做个饭都做不好。切！给我出来！你给我出来！你个老太婆，我告诉你啊，等一会儿阿斗就要回来了，你要是敢给我透露1个字儿，嘿，有你好果子吃，知道吗？肉肉，你放心，妈不说，妈什么都不说啊。最好把嘴给我缝上。妈，累不累妈？来坐妈，妈你坐，累不累？妈，你看肉肉还给你捶背呢。阿斗，你这回来，你也不说一声，我到车站去接你啊？接什么接啊？我这寻思着你们在家也忙，我就自己回来了。阿斗，你坐车累不累啊？没事，我不累。妈，你怎么还咳嗽这么厉害呀？阿斗，没事儿，这咱妈她这是老毛病，她老是咳嗽。你放心，等过2天我带她去大医院看看去。这样啊，那行，这你看这外面风也大，我们回屋休息吧。行，来我给你提着。来妈慢点。
慢点。哎，妈，肉肉，你看我们老板又给我打电话说我们有一个项目，哎，这次又着急的，这才回来2天又要走。阿斗，你说你才回来2天又要走，真是。那行，没事，家里有我呢啊。阿斗，你又要走啊？是啊，妈，我也没办法呀。哎，妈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想跟我说呀？阿斗，妈没事儿，妈没事儿啊。你呀，走吧，赶紧。没事儿。是啊，阿斗，妈没事，你放心吧啊，赶紧走吧。啊，那行，你们在家好好照顾自己啊。行，赶紧走吧啊，走吧。你个老太婆，你想干什么？你想干什么？没有啊，肉肉。没有？那你刚刚又咳嗽干什么呀？装给谁看呀？肉肉，妈没有，妈是喉咙不舒服，所以才咳了2声。喉咙不舒服啊？不舒服给我憋着！谁让你咳嗽的？不舒服，我今天就让你好好给我舒服。哎呀，你个老太婆，你个老太婆，我让你咳嗽，你还想告状你？你个老太婆，你在我家除了会拖累我，你还能干什么你？啊，我看到你就烦。你说你怎么不死呢你真的是多余。肉肉，别打了，妈没有。你还没有？你还给我犟嘴是吧？我让你没有。这我妈每次我出差，又是咳嗽又是给我使眼色的，这看着肉肉又不敢说，这不会有什么事吧？不行，我得回去看看。我让你没有。你干什么呢？哎，阿斗，你怎么回来了？阿斗，来，走。阿斗，你怎么回来不说呀？你怎么突然回来了又？这妈她摔倒了，你看她年纪大了也没有本事，我这不是扶她的吗？扶她？你当我瞎吗？阿斗，是真的。真的？我让你给我狡辩。阿斗，我告诉你，你怎么对我妈的？我刚刚没看到吗？阿斗，这我对你妈挺好的呀。对我妈挺好的，你就这样对她好的呀？这个家不需要你，你赶紧给我滚！阿斗，你不能让我滚啊！你让我滚了，我能去哪儿啊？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肯定会好好对妈的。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不可能！这个家不需要你，别逼我再动手，赶紧给我滚！阿斗，你不能撵我走啊！这房子我可听说要拆迁了呀！你撵我走了，我可拿不到这个钱怎么办呀？到现在还想着这个钱，哼，你真是一个这样的女人啊！赶紧给我滚！阿斗，别再回来了，你再回来打断你的腿！妈，在家让你受委屈了吗？没事儿，儿子啊。只要把那个狠心的女人给赶跑了就行。妈，都怪儿子这段时间太忙了，没有好好照顾你。你每次都怪儿子提示，都怪儿子太粗心了。妈，你放心，以后儿子不会再让你受委屈了。那个狠心的女人我已经把她赶走了。妈，以后就让儿子好好照顾你。来，妈，我陪你进屋。行。来，妈，死老太婆在家吗？死老太婆。谁呀？是阿斗啊。死老太婆，你说我借你那5万块钱，你什么时候还我呀？阿斗啊，那个，你看大妈最近手里边也没钱，你能不能再缓一段时间？我过一段时间还给你行吗？再还几天？我都还你2年了，你是不是不打算还了呀？没有，阿斗，这个钱我会还给你的，但是现在我手里是真没钱啊。阿斗，算大妈求求你了，行不行？没钱？哼，我不是听说你有个有钱的闺女，要不你让她来还？阿斗啊，算大妈求你了，这个钱我来还行吗？你呀，别去找她行吗？你来还？那你来还，你现在给我呀！我告诉你，你要是不还钱啊，我就去城里找他去他店里闹去。阿斗，算大妈求你了好不好？你别去找他。
求我，你求我有什么用啊？求我！阿斗，他妈求求你了！哎，行了，你别给我假惺惺的了。我告诉你啊，你今天要是不还钱，就算你死在这儿也不关我什么事。赶紧给我还钱！阿斗，就算他妈求你了，好不好啊？你能不能再还几天？要不我把房子卖了，还你钱行吗？房子，你这房子最多算个利息。你干什么呢你？妈起来了。我干什么？你妈她欠我5万块钱，要不你替她还？什么？欠你5万块钱？妈，你怎么欠他那么多钱？你干什么用了？肉肉，这事儿你别管，不关你的事儿。这钱妈会还给他的啊。你来还？你个死老太婆有钱吗？正好啊，你女儿回来了，让她还。妈，你瞅瞅你，欠人家的钱也不还，人家都找上门了，你知不知道？街坊邻居看到了会笑话咱的，这我的脸都被你丢光了。肉肉，你别生气，对不起，都是妈不好，妈一定想办法把这个钱还上的啊！你别生气。行了，你想办法，我告诉你，自己欠的钱自己还。还有，你那些钱干什么用了？你给我一五一十的说出来。行了，我是在这儿听你俩闹嗑了吗？我告诉你啊，我这事儿啊不找你妈了，就找你。如果你不还钱，哼，我就去城里闹，去你店里闹，让你做不成生意。阿斗，刚才大妈不是求你了吗？这钱我还，你别找我女儿。你个恶霸，这我妈欠你的钱，关我什么事儿啊？你找她要啊！还有你啊，你个死老太婆，你拿那些钱干什么了啊？还上我店里去闹，这以后还让不让我做生意啊？你呀，赶紧跟我说，拿那些钱干什么了？肉肉，刚才妈不是说了吗？你就别管了，这个钱我会还的，我不会让阿斗去找你的，行吗？你别生气啊，要不你就先走吧。走？你往哪走啊？哼，你要是走了，我就跟着你去你店里闹去。听到没？你个老太婆，到现在还不说实话。哼，你瞅瞅你，给我惹的这什么人呀这！肉肉，行了，你别急，妈就告诉你实话吧。其实这个钱，肉肉啊，吃饭了，干嘛呢？你这是？妈，我不吃，你先吃吧。怎么了？那么不高兴？妈，我没事，不用管了。告诉妈，说说怎么了？妈，啊，你不是知道吗？我在城里租了一个煤面，是啊，可是把煤面租下来了，没钱进货了，我都快愁死了。什么？没钱进货了？是啊，妈，你看煤面都租下来了，我这没钱进货，我也不能把那煤面放在那儿，是不是？我都快急死了。没钱进货。哎，肉肉，你咋不早说呢？这妈手里边啊存的还有点钱，要不妈明天取过来给你用啊？真的，妈？哎，是啊是啊。那不行，妈，那是你那养老钱，我不能动。哎，那没事儿，反正那钱啊放着妈也没用，是不是？你拿着做生意先啊。那行，妈，等到时候我挣了钱，我再还给你。哎，没事儿，反正那钱啊妈又没用，你拿着做生意啊不用还啊。行，妈，我这进货的钱终于有了。是是是，那谢谢妈。谢什么？咱们娘俩呢，谁跟谁啊？行了，别发愁了，走，妈做好饭了，走吃饭去。行，走走走。哎，什么？妈，你这不是说那钱是你自己存的吗？你怎么不告诉我呀？闺女啊，你说说你，咱们家条件不好，就剩咱娘俩了，一个女孩子家在外边做生意不容易，妈就想办法呀，帮帮你。那几天你愁得连饭都吃不下去，妈看着心里难受，所以啊，才想这个办法去找阿斗借点钱。我想着我以后会还给他的，没想到
我的身体不好，每天还要吃药花钱。肉肉啊，是妈连累了你。妈，您别说了，都是我不好，都是我连累了你。没有。行了，别没有了。哎，我是在这看你俩母女情深的吗？你俩赶紧给钱。行了，阿斗，这个钱我来还，你就等着吧。等明天你去我店里，我把钱拿给你，只要你不闹事就行。你还行，有你这句话我就放心了。你们两个继续母女情深吧，我走了。肉肉，对不起，到最后还是妈连累了你。妈，你说什么话呢？你这也是为了帮我呀。行了，妈，以后我就接你去城里住，咱不在这儿住了，以后我来养你。行，我的好闺女，孝顺。行，妈，咱回屋吧。行。